我的一些客户呢，他们是长辈，那长辈一定来找我说，通常都是要传承给子女嘛。这时候大家要注意3个风险。第一个风险呢，就是当然就是身故风险，子女万一先走了怎么办？第二个风险呢，婚姻风险，我的财产我都送给我的小孩，如果小孩结婚又离婚，办的心血可能要媳妇出去。会过一些案例是先传承儿子、媳妇跟他孩子，他们的孙子都有了，结果呢儿子不是也是，那这时候财产谁继承？媳妇跟他孙子啊。但是如果媳妇还年纪跟他稳一下，那如果今天要牵扯到公司的经营权，这经营权谁继承？媳妇跟孙子啊，媳妇又改嫁，你的公司的经营权可能就会落入外的手里。那第3个风险呢，就是这个是每一个个案自己会评估，因为我们都是创业嘛，那创业的话，因为你是